素也很不爱笑。国王有一位活泼、可爱又性感的小女儿，最大的愿望就是逗国王开心。爸爸，笑一个嘛！哼，有什么好笑？为了逗国王开心，小公主准备举办动物逗趣大赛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欢迎大家来搞笑。第一个上场的是小老鼠。叽叽叽叽叽。小老鼠，你要表演什么？我要表演过街。我要表演过街，一二三四五，冲啊！由于他表演的很无聊，所以人家都说过街老鼠让人喊打。第二个上场的是鸟先生，他要表演浪漫爱情剧。Baby， 亲一个吧。亲不下去了，脸那么长。臭。臭鸟先生。牛先生说什么都不肯亲马小姐，真是牛头不对马嘴。接下来是虎大爷。你看我要表演虎拳，呵呵哈嘿！臭死了！虎大爷打得真是虎虎生风。小兔子登场了。哎呦，等呀，我要去猪先生他家等大家，再见！等呀等呀等呀，大家等了半天都等不到兔小妹。成了守株待兔。龙先生带着凤小姐要表演彩球舞。Yeah.
说，从此以后，鼠年。